玩乐3分钟。Hello， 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玩佩奇的森林小屋玩具。这是小猪佩奇，他手里拿了根钓鱼竿。这是小狗丹尼，这是小象艾米丽，它有着长长的鼻子。拿出森林小屋，佩奇来玩喽！还有丹尼、艾米丽，打开门，佩奇进去喽！关好门，在这里搭好吊床。小狗丹尼来睡一会儿。佩奇要去钓鱼，这是钓鱼用的小船，佩奇坐上来，出发喽！就在这里钓鱼吧。艾米丽过来烧烤啦，她在烤玉米，好香啊！艾米丽烤得有点累了，拿一张椅子给艾米丽坐。你们看，佩奇钓了一桶鱼，回去喽。佩奇回来啦，把鱼放好，佩奇下船。把鱼拿给艾米丽烧烤。小狗丹尼睡醒喽，佩奇在椅子上坐好，还有丹尼。哎呀，丹尼要坐稳啦！艾米丽拿了烧烤过来给大家吃。这是佩奇的宠物医院玩具，这是护士版本的小猪佩奇，这是一只小乌龟。把宠物医院拿出来，佩奇来宠物医院上班喽。打开门，让佩奇进去，关好门。来看看佩奇养的小金鱼，小金鱼很健康。艾米丽带着宠物乌龟来看病，让艾米丽进去。佩奇，帮我治疗小乌龟吧。好的，艾米丽。打开检测机，把乌龟放进去，关好，开始检测。检测完毕，原来是小乌龟的龟壳受伤了，佩奇给它包扎一下。